中央气象局表示，今年第二号台风马娃在31号下午后解除了海上台风警报，而强度也已经减弱为轻度台风，对台影响越来越小，并针对花东发布橙色、黄色灯号的高温警示，也提醒民众海上风浪人大，暂时不要从事海上活动。今年第二号台风马娃，中央气象局在31日下午5点半宣布解除海上台风警报。翌日清晨位置在台北东南东方海面，向北北东加速远离，强度已减弱为轻度台风，对台天气影响越来越小。31号以前，大概它的速度是相当缓慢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，从2号开始啊，它速度已经开始加快往，过那个琉球以后啊，就开始加速往东北方走出去了哈。所以这个台风未来对我们影响越来越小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北边还是有一些风面吹东北风进来，所以我们的整个天气应该都会比较转晴朗一点点。1号、2号啊，因为我们台风还在东部外海，然后水汽还是会影响进来，所以在1号、2号的时候啊，天气可能就是阴有雨一个情形啊。从3号开始以后啊，大概天气会趋于比较稳定，然后大概都是多云到晴的一个天气，所以未来这一周天气在花莲的地方啊，应该是天气会趋于好转的一个情形。不过气象局也表示，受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台北、新北、宜兰等北部县市仍有局部大雨发生。另外也针对花东两县市发布黄色灯号高温警示，提醒民众这几天海上风浪人大，暂时勿前往海边戏水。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。